去要在那边找。威士忌是咱的兄兄弟。弟，那我想把那个调把音效改成这个。啊，威士忌啊！这样子我掉一个崇高，然后就喝一口这样。很无脑的话，就在自己开张图，然后在地板一直丢桶高。嘿嘿嘿，威士忌，威士忌。那你可能那你可以改个王都还没打完就醉了吧？你可以改风声的声音啊！痛声的声音，那个很智哇障，太神啦！真的真的，我记得操嘞！我忘了哪一个时空，我就改统人的声音，超智障的。诶，这好猛哦！有没有人要玩召唤流啊？我这个都不知道卖多少，就超烂的。不要拿这个啊，这个玩了你会亏本。召唤流，我感觉去拿一把复制武，然后插上去。如果喷掉怎么办？喷掉你会哭，我们来骗你。没有，你下线你也会哭啊！下线不会啊，啊？他武器又不会在那。他已经改过了。是啊。对。富豪中20。我们之前玩的时代是下线他就不见了，我们那时候还给他带节庆。哦，对啊，我记得有一个有之前有做什么移动不是光环复制装，接近复制装，就是已经算不错，全身精装，然后都挂在线上。然后有一天台风来断线，就整个绿乎乎的。不是没电，是网络断掉，很可怜哎、就是眼睁睁看着他全身大概几十那时候应该是接近110差的钟就消失了，好难过消失在他眼前，真的好可怜。没有他就直接走，打开门说台风带我走。他可能跑出去了，跟台风对抗这样子。操你的！我操你的台风！我装，我的大 CI 什么都没了。我的抗性调好。